石油是重要的资源，亦都是国家的经济命脉。中国的石油企业多年来一直摸索提升油气勘探、开发和开采的技术，逐渐受国际上肯定，而且某方面的技术已经达到世界前列。硫化162油田群位于南海珠江口，算是距离香港最近的海油田，由深圳搭直升机飞行只需要1.5个小时就可以到达。油田群包括硫化3个油田，平均水深达到410米，创了中国海上油田开发最深水、水下井口数量最多的纪录。这个油田群年产量是目前中国在南海开发产量最大的新油田群，产油量可以满足至少400多万架私家车一年的耗油量。虽然中国在采油的经验十分丰富，不过原来在南海这个深水区采油，由于离岸十分远，而且海况恶劣，经常有台风侵袭，在这里采油的技术难度和复杂程度并非想象那么容易，需要技术上大突破。首先，硫化油田群是中国第一个采用全水下开发模式的油田，100%自己研发的技术，难度和复杂程度已经达到世界前列。所谓全水下开发模式，无需建设常规油气田的生产平台，直接采用水下生产系统，将原油送到水面的浮式生产储卸油装置处理。这个油田群水下生产系统主要包括26棵水下采油树、生产管会、海底电缆和远程控制系统等等，所有生产设施都是国内首次应用。刚才提到的浮式生产储卸油装置名为海洋石油119，每日可以处理原油21,000立方米，天然气54,000立方米，相当于一座占地300,000平方米的陆地油气处理厂，而且有极先进的系统，能够长期将海洋石油119系泊于台风频发的南海深水区。同类技术国际应用只有4个同类例子。其实深水油田勘探开发的难度和风险非常大，打一口勘探井的成本比陆地油田高很多，有时即使勘探了出来都不一定具备商业开发价值。不过中国的深水油田勘探不因为困难和高成本而停止，反而南海这个油田群是中国自己勘探开发一步步构建出来，油田群建成投产，进一步完善中国具有自主知识产权的深水油气开发工程技术，而且相关技术仍然会继续提升。